股室友看看他反应。咋了你？不知道啊，就好难受啊，应该睡着就好了。先睡了。那你快点睡嘛。好戏开始了。第二段。你咋了你？哎呦，我就肚子有点不舒服啊。哎呀，臭死了！整个屋里面全都是你的味道。再来一段。你干嘛呀你？你别拉在床上，真的臭死了！你快去帮我贴纸。臭死了，真的是！再给你带上那个无图的，我半天你都被崩没了。哎呦，好啊你啊，人家肚子难受，你都不说关心呀，就在那儿嫌弃我，真的是。哎呀，我哪里有嫌弃你？你不嫌弃你就在这屋给我待着。乘胜追击。